嘿嘿嘿，哎呦，现在70%的男人都希望发生婚外恋。我一定是那30%的男人。你确定？骗你的话，我是王八蛋。剩下的30%都已经有了婚外恋。什么？哼，打死！哎呀，为什么手上的总是婚外恋？点击订阅，欢迎订阅我们的频道，手游酷玩。